大自然亘古以来一直视线教导着我们空无的人生哲学。没错，2500多年前，自然主义的开创者老子以《道德经》5000年来阐述大自然的心法，教导我们要效天法地，站在空无之道，实践自然无为之理。1987年，《纽约时报》评选古今10大作家，老子名列榜首。他的《道德经》更被翻译成多种语言文字，他的智慧影响东西，横贯古今。在这物欲横流、迷失本性的世界，他教导我们如何返回根本，看到真理的真相，而非外在的表象。盛可，你这么说有点抽象，能够举个例子吗？这么说吧，你坐车子是坐车子的空间，还是坐车子的配备和品牌？我们住房子是住房子的空间，还是住房子的装潢和地段？有道理耶。我们往往追求名车、豪宅，却忽略了车子、房子本身的实际作用，花一辈子的精神时间向外追求，却忽略了内在心灵的真正需求。所以，人一旦被物化了，就会失去有人尊严的生存。我们唯有站在空、站在无的角度，才有办法看到人事物的真相与原貌，而且跳出贫富贵贱、优胜劣败的二分法，真正过着快意自在的人生。接下来，缅甸大河青年团将要以大自然之舞为我们带来这一首《依偎在大地慈母的怀里》，继续丰富我们的心灵。让我们掌声欢迎！
谢谢缅甸大河青年团以缅甸传统舞蹈带来精彩演出。再次以热烈的掌声送给他们所有的人。